我们常用的呢就两个，一个是欧菌素，第二个呢就塞唑啶。塞唑啶呢你得控制好量，为啥呢？它都对肝的伤害非常厉害啊，夏天一个浓度，冬天有浓度啊。如果你这个药把握不那个量把握不好呢你用欧菌素。欧菌素呢有些小孩好，有些小孩不好啊，关键得用剂啊。我不说了吗？杀菌剂、杀虫剂成分都一样啊，药的好坏主要是溶剂啊、助剂、增效剂啊。你如果溶剂或增效剂你选了以后啊，杀线虫、杀菌都没问题啊。我的方法呢就是在温度低的时候顶之后25天左右，温度高的时候15天这20天左右啊，重施啊溶剂性好的欧菌素就可以了。冬天呢加量，夏天呢温度高呢加量啊。